如果水温上升1到2度，仅仅持续几周，珊瑚不但会失去自身的颜色，还会失去主要的食物来源。如果水温居高不下，那么失去颜色的珊瑚很可能会死去。据估计，近些年来，世界上1半的珊瑚礁都存在颜色消失的问题。这些曾经熙熙攘攘的水下城市，变成了荒芜的废墟。这导致许多动物居民无家可归。然而，珊瑚礁还是有希望继续存在下去的。那是因为珊瑚有特殊的繁殖方式。在1年当中的某个月圆之夜，一件奇异的事发生了，那就是珊瑚产卵。令人惊奇的是，珊瑚礁上的所有珊瑚开始同时产卵。数十亿的受精卵顺着洋流飘走。产卵的不仅仅是珊瑚，还有许多在珊瑚礁上栖居的动物。种类繁多的动物产下的受精卵就这样被海水冲走了，它们随时都能停留在海里某个空旷的地方，让那里发展出复杂的生物群落，成为新珊瑚礁的落脚点。我们或许无法预知海洋在未来会变成什么样子，不过珊瑚礁是能再生的，只要还有珊瑚礁存活着，那么希望就能延续下去。